好的，我们挑战我们战力级，好，吕部队 ，OK， 来一个逆天的感觉吗？逆天的感觉 ，OK。一些人看着，因为阿红太湿，打错字啦。第一关这边呢，这样好了 ，OK。我觉得应该会一开始就把他给带走，把他们给带走，没错，伤害非常够。好，我们来到第二关，第二关是什么？消未消水星。哇，没有水啊，大哥，没水耶，没水珠耶，你这样我怎么消？好，有星珠了 ，OK， 那直接来吧。就这样子 ，OK， 应该是可以了。哎，又没有，又卡珠子啊？怎么这么容易卡珠子啊？就是卡珠加倍啊？卡珠机率加倍，又卡珠子了，怎么会这样？好吧，那我回个血好了。他一直卡我珠子，是不是应该急他？可恶 ！OK， 没卡了，没卡了，可是他回血了，好吧。OK， 这样子应该可以带走吧？都这样子了，还不带走？那就当做洗技能好了 ，OK， 带走了，没问题。那我们接着来到第三关，第三关这边比较麻烦一点，因为是燃烧腐蚀，我还蛮讨厌燃烧腐蚀的。接下来问号猪，让我们配个吕布，吕布下去就没问题，解决一切争议。好吧，燃烧珠子可能就比较麻烦一点，可是我这样转应该就没问题了。这样好了，就这样 ，OK， 三个五颗应该就够了。好，果然伤害非常够。好的，我们来到第四关最头痛的地方了。水火木，这边有水火木 ，OK， 都有 ，OK， 好。有骷髅头，但是我们就一盒之内带走它吧。哇，刚刚好啊！啊，差不多就这样 ，OK， 把它给带走吧，跟他说拜拜，拜拜，可以带走了。好哦，这鸭血刚好跳起来，也太刚好了吧？那我们这边开这个。鸭血，然后这个变身 ，OK， 然后开个这个东西，那应该可以带走吧？应该啦。保险，开个龙科，把它给带走。那我们就是逆天的感觉，有逆天吗？我觉得应该有，应该算是逆天，但是蛮轻松的逆天。哦，我就留一点点暗珠就好了，我觉得不要留太多。好，这样子 ，OK， 应该是带走没问题，应该是没问题。阿红觉得战力难吗？不难啊，很简单，蛮简单的。阿红背后有奥丁，才没有嘞，奥丁在我的荧幕前面。好，这个龙科变零，我们刚才开了没差。好，技能变零，哦，啊，这个没有跳，好吧。那我们直接把它给带走 ，OK， 差不多，基本上按住留一点下来，哇，天就掉了。但是他们呢很脆弱，他们的血量不多。好，这个是比较难的一个关卡，我认为啦，七 combo 追击盾，那对这队来讲真的是有点困难。对，那我就只能尽力转了，好吧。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怎么这么刚好又七 combo？ 好吧，把它给带走，拜拜。好，带走了。好，我们来到王冠了。我们第一阶段是全版问号，全版冰冻嘛。我看这也不能开，好吧？那我开个貂蝉好了。可是我开个什么？开个这个。好，开个这个好了。然后两回合真伤这也开，就这样子，就直接来转吧。我觉得我可以转光，我觉得我应该有机会转光它，应该啦。没有机会吗？差一点点，好吧，算了，就这样子，冻结个三颗也不会怎样嘛，也不会说就是没办法通关。好，那第二阶段，第二阶段这边我们先压个血好了，自动压血，然后给这个 ，OK， 差不多了，那我们这边直接来转吧，就轻松的通关了，好不好？哦，只能这样了。嘿，
OK， 啊，轻轻松松通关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分数会是多少呢？狗狗会掉卡，哎，真的吗？哇、哦，居然，那也还蛮好的哎。为什么狗狗会掉卡？哎，真的吗？真的吗？我应该没注意到哎。哦，掉卡了吗？噔噔噔噔噔噔噔，22000多少 ？S， 好棒哦 S。嗯，哎。哎，等等，哎，所以 S 已经拿到全部的奖赏了，这样好吗？这样已经是全部的奖赏了吗？哦，好哦 ，OK， 那我已经第一场就拿到全部的奖赏了，抱歉抱歉。用这对大家看好不好？给大家那个一个那个示范，对，好，哦、我们拿到全部奖赏，还掉狗狗的卡片，嗯，不错不错的一个收获。